好香啊！我把瓜果的鸟粮用开水泡了一下，然后给它还放了两块肉。小宝，过来，小宝，过来，过来。它有点害怕，我们给它放。小果有点害怕。哦，你别去，没完没完！你看有五彩在的话，它根本不让小果吃东西。五彩，你太强势了哈！五彩，我看来我得先把五彩先抱着一会儿。完了，我先把五彩抱起来，不然那些小狗根本吃不了东西。听话，听话，五彩，听话，听话，我先抱会儿你啊，听话，我给小狗喂。不抱着你，你根本不让小狗吃了。它应该饿坏了。昨天晚上刚刚下雨，五彩还想去找它，抢它的吃的，我使劲把它抱着的。哎呦，要挣脱了，要挣脱了，挣脱了，不能过去，五彩，听话，不能过去。你等小狗先吃完了来。我已经给它喂了很多吃的了，刚才给它喂，给小狗喂，它就去抢别人的。不准，等小狗吃完了来。狼吞虎咽的，又过去了，又过去了。哎，好，一起吃也可以，不准抢小狗的，可以一起吃。你们可以一起吃。我再给你们加点，你们两个一起吃的话，再给它加点。不能抢小狗的哈，听话。小狗也不要咬哈，不要咬五彩。五彩也不欺负你了，吃饱了吗，小狗？五彩绝对是个干饭大王。哦，让小狗吃一会儿，让小狗吃一会儿，全被你干完了，全被你干完了。让着点，我们让着点小狗，让着点小狗。五彩到这边来吃，真的，你放飞自我了吗？干饭王这是个，让小狗把剩下的那儿吃了。它树囊里饱的，我刚才手正摸到它树囊，有这么大一坨，全是吃的食物。哎呀，让你家小狗好好吃个饭吧，五彩。你再这样，我估计大家都不喜欢你了，你太强势了，太凶了。把你抱着，让小狗再饱完舔干净吧。